嗨，各位小朋友们，大家早上好。今天是星期五，又到了和 Miss Shannon 学华文的时候了。Today is Mandarin class with Miss Shannon. Are you excited to learn and to revise the last week lessons? 让我们来做复习。Let's do some revision today and learn some new character.Look at this picture. 你看到谁在里面？有爸爸、妈妈。那我们用正确的华语，我们就说有爸爸、有妈妈、哥哥、姐姐、弟弟和妹妹，对不对？还有一只小猫，喵。有小狗吗？小狗就在哥哥的旁边。哥哥的旁边也有爷爷和奶奶。这就是我的家人，我的家人。那待会儿老师会给一个功课给你做，你就要把你的家人的图像画出来，好不好，小朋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是爸爸。对了，我们上个星期有学爸爸，对不对？爸爸，妈妈，对了，妈妈，妈咪，妈妈就是妈咪。这是什么呢？来复习一下，这是什么什么字呢？华文字，哥，对了，不是弟哦，这是哥。姐。姐 ，sister， big sister， 这不是妹妹啊 ，not the small sister， 这是 big sister。弟弟，弟，对了，会认吗？这个字，弟，弟弟就是 younger brother。妹 ，small sister， the younger sister is， 来读给老师看一下。对了，妹，对不对？好。Okay, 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circle the same character， 把正确的字 circle 起来。那你看一下，这是哥，对不对？哥，然后爸，然后哥，把正确的、同样的、相同的 the same one you circle 哥。Okay, is this 哥 ？No, right? How about 这个哥，对不对？这样你就把两个哥圈起来。OK， 好不好？那 next page， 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也 circle the same character。你有看到 D 在这里，对不对？把相同的字圈起来 ，D， 这个是什么，小朋友？姐，不对不对，妹，妹，对了，这个 D， OK， 哪一个是一样的？它的形状还有它的。笔画是一样的，那我们就把它圈起来。对了，你找到了，好棒哦！弟，然后这里弟你也circle起来。OK， 那我们来看下一个啊。对了，小朋友，今天你看不到 Miss Shannon 的脸，对不对？待会儿四点的时候，下午的时候，你一定要进来哦，你就看到 Miss Shannon 的脸了。我就再重新再教多一次。I'll teach you again, yeah? You can able to see my face then. Okay? I'm so sorry because my computer, today, you can't able to see my face today because of the video. Okay? Later at 4 o'clock, please remember to come in, okay? I'm waiting for you. Okay, 下一个,我们来 circle 这个 same character. 这是什么?爸还是妈?妈,对了。然后妹，这个也是妹，对不对 ？OK， 我们很容易，我们就把相同的 circle 起来，圈起来。Circle means 圈。OK， 那这个这三个字，老师就等你自己做咯。OK， 把铅笔拿起来，或者是把你的手指举起来，把相同的，把你看它的字很像，对不对？这个和第三个的很像，你就把它
舌勾起来。OK， 这是哥哥的哥，那你看他怎么样写口，好不好？你看他怎么样写口。那这是你的功课，你就把这个口，口，你们要看，待会儿你看他怎么写口，你就把口竖横折横，对不对？你就把它写在这里。OK， OK， 老师来做一个 example 给你看，你就把这个竖横折横折，然后你写一个横在这里。OK， 不可以画一个圆圈啊，不可以画一个 circle 在这里。You cannot draw, simply draw a drawing, okay? A circle inside, okay? 你要跟着它的 correct stroke here, okay? That means 你这里你要这样竖，你写一个竖先，然后你写横折， and then 你就写